这次作战是向全世界展示韩美同盟已经瓦解的机会。东北亚的主导力量只能是中国。3天之内，或是韩国投降。 더 이상 기다릴 수 없습니다. 지금 공격하지 않으면 반격할 기회조차 놓칠 수 있습니다. 즉시 반격 개시합니다. 가능한 모든 수단을 동원하세요. 이무기 3, 공격명령 수신. 격발 지점으로 이동 개시. 예상 소요 시간 12분 이상. 타격좌표 승인. 지정좌표로 발사 실시하라.
东部空军基地遭受重创，但敌方仍具备出击能力，立即实施第2轮精确打击，目标是韩国军用机场。指挥上士，作战命令由东部战区火箭军统一下达。
310 for 210. Aegis 11. Multiple unknowns. Track unclassified. Young 01 copy. Pushing to intercept. Plus 3.就2发导弹，整个基地都瘫了，跑道都炸烂，看来得重新修一条。妈的，这不是修补，是重建了。上面说3天内修好，他们自己下来修修看吧。别说3天，30天都不一定行。
样你还有脸回话？调动福建号向苏岩礁推进，立即战斗部署。 The USROK alliance stands firm. China has made a serious miscalculation. We will defend our allies. “中国在本国近海采取正当防卫行动，完全符合国际法和中国的主权权益。韩国武装侵犯我苏岩礁附近海域，严重侵犯中国主权，是地区安全的严重威胁。当前，美方以共同防御为借口，粗暴干涉中国与周边国家之间的事务，企图插手地区局势，这是赤裸裸的霸权主义行径，严重破坏地区和平稳定。我们严正警告美方，一旦执意军事介入，将面临中国人民解放军坚决有力的反制行动。中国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定不移，任何外来干涉都注定失败。中国不是寻衅滋事的国家，但也绝不容忍挑衅与压迫。如果美方执迷不悟，沦为韩国侵略行径的同谋，最终只会自食其果，为其错误选择付出沉重代价。Mission's over. Now it's your turn. Like and subscribe, you're watching, right?